what does that really mean to show people the women's power, if you will? 不管在任何行业、任何职业，我觉得我们女性，我觉得女性只要努力，只要做她想做的，我觉得都会做得非常非常好。所以我就一直想，我觉得女性就一直我想就是强调，就是女性不被定义，我们不应该被定义成哪样的。我们觉我因为每个人都是一个个体，都是一个会发光发亮，所以我觉得一直想是、yeah. 想去表述这样的观念嘛。